今天事实上第一堂课是我们上很多的预备工作。那我们有一些预备工作是，第一个是我们刚才发一个，这个调查单，不是什么太重要的，但是很也是算蛮重要的嘛。他会告诉我们知道我们是什么样的人。好，第二个就是我们需要呢，我稍微讲一下我们的过程。我们每一个礼拜呢，就会看超过三段像这样子的信息，大概从20分钟左右。之后呢，我们请外面的一些很有经验的姊妹，她们来这边分享她们的教学经验，大概超过20分钟。然后再来呢，就我们今天就会分配有两个学员，就是训练学员，要来这边上台试教一下，一个人再超过5分钟。那我们大概会发这个 binder。那里面就已经 assign 好每天就哪一天是要讲哪些，然后我们当然会抽签。那就是然后呢之后呢，我们either是在台下听到的人呢，哎，他们觉得可以有一些反应，他们可以讲，或者说我们请的 speaker 也会讲。然后还有我们的 coordinator， 我们的就是我们的主要的负责老师，像王卫啊哈，